刚才刚连拍完那个导弹打偏的那个，我就又是咳嗽，又是打喷嚏了啊，反正难受的不得了啊！哎呀，我看到在沙地上面呢啊，沙地上面都那灰尘滚滚的啊，在那地方，在那灰尘滚滚的，那个哪像是现代战争呢？这个就是，几十年前的那种战争呐、在那个解放的A克，在那个炮狠打一下，根本不是什么现代战争。现在大人在那根本不知道你那个，那个发射导弹或者炮弹的位置在哪地方啊，根本见不到什么灰尘什么之类的，要么就是人那个设备就在那个地底下啊。在一个发射群里边，人家根本不知道周围都是森林，根本见不到什么黄沙大浪那个灰尘了啊，所以啊，这一次那个是，那个发射那个什么导弹什么之类的，又出来演习之类的，一下子让那些行家就看明白了，到底处于什么水平了？我告诉你，处于什么水平呢？还是处于1949年的水平。本质上来说，还是处于1949年的水平。你别看那时候现在搞的什么花架子了，又什么导弹啊什么之类的，什么还说洲际导弹什么之类的，还有什么核导弹之类的啊，这个外面都是虚架子，就什么本着一个人本质没变的话，你怎么穿衣服，你怎么昂贵的衣服在外面穿的话，本质还是没变啊。什么这人家有个这叫脱胎换骨，脱胎换骨彻底变了才叫脱胎换骨啊！你现在的本质没变啊，还是原来的思想，指导下的那造出来的东西还是原来的东西，只不过衣服比以前昂贵一点了，鲜艳一点了啊，本质没变啊，这就是共进的本质。好，知道了啊，再见啊！你现在我这2名埋一知道我就知道到底怎么样的水平了啊，知道了啊，不要再被吓到了啊，知道了，好，再见啊，再见。